啊，行政服务中心大直路。行政服务中心对面。像你家干这个早酒店多少年了呀？准确的讲，18年了。18年。对，18年。厉害厉害厉害！这是过奖。你几点钟就起来了？4点半。4点半就用来喝酒了吗？你看看，现在就慢慢的来。哦，太猛！你们的应城总共可有100家早酒馆？有多少家？啊，这咱们就没统计过，但是这个发执照的，你像卫生防御站的，他就知道。他就知道对。他在此登记嘛。反正多，这总共有80家，我太多了，太多了，到处都早酒馆。他4点钟就开喝呀。5点钟就营业了。哦，5点钟就营业了。你看这忙碌，你家这东西多，又有甲鱼什么东西的。我的品种啊，牛肉、鳝鱼、甲鱼、滑肉、牛杂、三星、猪肝、腰花，但是鸡。哦，你家的鸡汤品种太多。我的品种比较多。从几点钟干？从5点钟干到下午吧。10点钟就结束。这是高潮。啊。再平淡的呢，1个多小时。我们要做到11点半。10点半就休息了。完了。早点，所谓的早点，超过了这个时间就不会早点了。对不对？5点钟开始开喝。这个应城喝早酒，你也知道，你跑多家。对。习惯啊，他已经养成这个习惯了。对，你们这个应城，人家也不算富，他这个就是几十年的养成习惯。这就是一个生活习惯。生活习惯，应城并不富啊，对，应城不富的，不富，他不富，这就是一个好吃懒做，也不是，早酒文化。开玩笑，不下雨。这甲鱼嫩分的吧？这叫什么？这个斗片。哦，肚片。对，斗片。这是咱的特产，滑肉。对，这是甲鱼。哦，像甲鱼都是嫩分多少钱分的？20。哦，20还不贵。像这个呢？牛肉多少钱呢？18。哦，那这个还这一份子不贵。甲鱼多少卖的？价格通杀18，都是18。不是我这儿18，整个市场就18，都18。哦，就是你们应城市都是18，早酒都18。这个品，这个粉是面呀？这面条。啊，面。老板多搞一碗不要甲鱼的，不是甲鱼。啊，对。好了，够了，行吧？你们这，我刚刚给你们这个称的，这在我这儿是同厂的，就来一样，品种多样化，价格是一样。我说话你懂吗？我懂，这个也是18块的，价格是一样。哦。品种多样化。哦，18块。所以说，在我这儿这个比较畅销。18这一份是吧？对。这就在应城，100多家早酒馆，我们先吃一碗，点在喝早酒。今天我们来到了应城，我这叫入乡随俗，先喝一点，回来再参加他们的队伍。哦，这是鳝鱼，它的味道好，它是下的米粉。这个18块钱，反正每一份都是18块。
很可能啊，我们看我拍视频，他给我的多，要不然怎么可能这18块搞这一大碗？牛肉新鲜牛肉。好长时间早就没喝酒了哦。我刚才早带群了，我才就来。你看肚面，它这个放的味道这么好的，它这个重油重辣，重口的，重口的。吃面条喝酒，越喝越有呀。炸鱼。而且早晨好长时间没喝早酒了，这个有点不大习惯，卡嗓子。等一会他马上就上来了，看看哥他们两个喝一杯。可以看，等会你可以看到。老板，您今天给我们的太多了，胀死了。一样啊，每位顾客到咱这儿来，云评哦，老少无欺，真的老少无欺。所以你这生意好呢。这个话我可以打包票的讲。那你几点钟人最多的7点至10点。哦，7点至10点。7点至10点。好，我们等一会儿来。你看，老爷子先倒一杯。老爷子，啥都我们用的，啥都你们。老爷子这么的酒喝的，老爷子。老爷子多少年了，大爷？啊，喝了多少年了？你听不到，听不到。你喝老酒喝了多少年了？我活了80的。我喝了80年了。早晨一杯酒，精神抖擞一上午。少喝点。这一餐。喝酒快点。喝酒。你们干什么来了？中国。哦，小虾。小鱼小虾。小虾，国家政策好的，有酒喝。他剧场的领袖的，那个的时候是当兵起来的，你看，他不是那潇洒。现在5点多钟，当然叫我们把酒喝了，都说要去开会。哦，小心。你来听了，咱来听噻。老二要把要发工商，老二们让他们，老二们让他们。哦，你实惠哪个都这个。2个手份。5两一个还是哪一个？5两2个嘛，你听到？站到不走，你不走，不走啊？不走，你往哪坐呀？坐的。我是花2两嘛。现在妈的他们给我啥机会？我怕把你这个错了。啊，就是花2我就我的。你好啊，马上来呀哈。就是他的了。啊。跟他走，过不了。再包。再包。再往那个小粉小米加一个鸡蛋。是不是2两2万？8两少水，8两。6两30少分把人了，6两30少分把人了。走。吃饭。再包。1碗90分，2碗90分，我等你90蛋啊。1碗90分，2碗90分，自己洗的。1碗90分，2碗90分。你这甲鱼也太多了，你这多少？你这样跟我说话没事情，你我跟你讲话了吧？俺这俩拉两走，啊，这碗甲鱼太多了。拉两走，拿起走，谁1块？
你快点把小二给我拿过来，把它换过去。黄甲鱼，伙子的，来碗了不想等到，那么12碗了。想改碗汤，你快点给我上，我给你改。你自己做。豆子30分，你把这碗豆子30分，打它。一个多。那叫他，你猜，干啥？还有锅子，锅仔一样配的，一个锅仔一样配的，一个锅仔一样配的。一个走，锅仔一个走，锅仔多少钱？这个80块哦。锅仔一个走。锅仔锅子80块，你再轻一次，跑到哪个地方来给我说？大，火力要少点啊。这个锅仔80块，这物价便宜啊。有甲鱼，有黄鳝，他带进来就跟我打酒。喝早酒。好，酒，谢谢你啊。你们喝早酒喝多少年了哎呀，我活了40年了。 ？40年了，刚回来幸福的，搞个锅子，喝点酒。这我要感谢他们，那时候这接他就来都吃的饭。老鳖，老鳖，甲鱼，多少钱一份？80块钱一份。 80一份。那你们这个消费也怪高的，抽利群。消费还可以。消费就100多。你们一早上100多啊？对，2个人100多块钱。3个人。 3个人100多。啊，那个有事先走了。是不是我们的？我是每天过来喝。又来早酒。每天不是